当然市公所为着要迎接狗年的来到，向地方知名游乐园的业者，爱将近百外只的狗仔公仔，要来做地方的装置艺术，并且佫结合昆林科技大学的学生创意，重新来彩绘出无同款造型的狗仔。每一只狗仔拢有家己的故事，相当的趣味。其中，有学生将这狗仔彩绘作总裁甲正忝的员工，嘛成为上届受到大家注意的作品。今日一当日市长谢秀佳嘛来到校园关心学生彩绘状况。这几只画工公仔缤纷的狗仔公仔被抱出来拍日头，实在真够水。这是昆林科技大学视觉传达设计系学生所做的彩绘。原来是那个市长他的一个建议，是不是可以做彩绘动作？那我说好，那我们搭配一年级的课程哈，那天马行空，大家都可以玩自己的游戏或是彩绘。那完全放给同学去表现。目前市公所这边有到100只，那我们第一波先抓50只。那来彩绘这狗仔公仔，到达市场小庄家表示，这是几年前地方知名游乐园业者为活动所做的。不过活动结束了后，这公仔就被收在仓库内边，实在真可惜。今年都好拄着狗年，市公所就向业者爱来布置地方，并且由昆林科技大学学生重新彩绘，让这狗仔变甲五彩缤纷。这个巧思哈都可以呈现出来，我觉得因为云科大，因为我们在地的大学，我们会觉得好有活力哦。那目前的话，我们是希望说展览完毕之后，我们可以让各个店家，我们希望各个店家哈来，可以来认养，那让这些旺旺旺带给我们的店家哈，当然就是财源滚滚，然后也让这些装置艺术可以被看见。这些在贵家的彩绘狗仔公仔有真侪趣味的故事，有做头家姚文刚，详细看够好只的狗仔故事，忽然真好奇，还是哪有这么侪创意想法？是就是把它当做老板，然后去把它绘制成，然后让他穿西装那种感觉，就变得比较严肃。拜托放我一天假狗，然后刚好看到他的是老板，想说跟他一起配。就放在一起这样子，就跟它一搭在一起放。我觉得它就是像一只想成为寿司的狗，然后他妈就跟他说：“你开心就好。”然后他就成为寿司。昆林科技大学学生用了大约3礼拜时间来创作彩绘这狗仔公仔造型和故事。等它全部完成了后，也由市公所来规划装置，期待和到了有不同款的狗年气氛。记者李克山差不多。